当刘冰冰被老妈赶出家门是什么体验呢？你们的也是被开始了。我是吃素的人吗？我家就成。什么？就这，趁老妈忙着打包，拿着我的泡面加里面。那你背后这还有个书。看我这狠心的老妈。没事，虽然被赶出来了，那就给大家表演个魔术吧。再给他加点配料，这我必须来到夜市给他加工加工。老板给我加点汤，小的不行，老板直接开大了。再给我来几个肚包肉。我可以给我烤根肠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吗？那你帮我把它煎了。确定吗？确定了。我的个妈呀，这这么大，是不是没有烤过这么大的？我真没烤过，这么大。先放一下，来个泡头，再加油，来个咸鱼丸子，英文的自然，优雅永不过时。来个辣椒面，多来点，多来点。别带了好不好？好。来，包了，别带了来了啊！来英文的中华，你这个怎么吃啊你啊？给我装这里面。谢谢。你们以为这就完了吗？必须再给他深造深造。老板，这个鸡给我来一只。要大的还是小的？要大的，加这里面。好，谢谢。生蚝给我来一份，给我装这里面。老板，这个虾给我来一份。老板，给我来一份臭豆腐。直接整懵隔壁小哥。爆面，爆面。小哥说奇葩的我见过，就没见过你这么奇葩的，又是把隔壁小哥口水都馋出来了。最后加份小龙虾，出来当社牛了。走在街上都在发光，大家是不是都对我这泡面惊呆了？搞定啦，装满满当当，就这能难倒我一个吃货吗？今天的泡面这么大，必须叫上我的小伙伴来一起吃啊！大家快来吃泡面啦！你确定我这可是超级无敌不辣不版豪华泡面哦？这才是巨无霸泡面的正确吃法。它和我手臂一样长，妈呀！这多少吃多少，这大一定是超大。分你一半，江江赶紧的来尝一尝。外皮烤的焦的，可香了。一口烤肠，配上一口泡面，爽！这拿泡面的站起来吃。简直是在配料里找面啊！再来个大鸡腿。看这顿泡面被馋晕多少人呀！肚包肉。深夜来上这么一碗面也太过瘾了！哇，吃到超饱，荒唐行动。假如给老妈带一桶这样的面回去，老妈应该会原谅我的吧？